今仔日伫咧大稻埕有一场音乐会，是要纪念望春风甲苏贵王这歌经典歌曲的作词者李林秋，希望会当甲台湾传统的歌谣美丽继续唱落去。 台湾经典歌曲《望春风》，由歌手朱玉信改编做无同款的风格。朱玉信嘛特别唱1933年李林秋上原本写的词。月娘笑阮戆大呆，咱原来是写月老，月老笑阮戆大呆，你体会讲啊，月老较厉害嘛，有无？除了《望春风》、《苏贵红》、《宝破网》等等的歌词，拢是李林秋的作品。李林秋的后生李修干回忆，较早李林秋拢会伫暗暝配酒片夜来乡来创作。阮老爸就写好吼。 伊过顶工哦，就念互阮老母讲暗仔听，因为你知影古早吼，查某女性哦拢较无受教育嘛，所以念无听，那伊感觉听无啥话时就紧改。啊，我问老爸为什么爱安尼生？伊讲哦，这就是即摆咱现代的 marketing。 现主时李林秋伫大稻埕的故居嘛，正做台北市的古迹当咧修复。筹备委员会甲大稻埕创意街区发展协会嘛，特别伫11举办纪念音乐会，传唱李林秋的作品。以前叫流行音乐，但是到了我们现在呢，它已经变成一种怀旧跟怀古。就每个人听到这个以前的这些歌谣，台湾歌谣的时候，都有一种怀旧感。事实上，它是跟我们人跟这个土地的连结，它是有一个关联性的。 周佩荣表示，希望更较侪人会使像李修干同款，回头看家族的故事，了解家乡的历史。记者林书豪、谢桂林台北报道。